Hello， 大家好，我是云爸。今天要带大家来开箱一款专打降噪的真无线入耳式耳机，就是我手上的这副来自 Soundcore 的 Liberty 5。那它一共推出5款颜色，分别是冰池白、极净黑、静谧蓝、柔雾粉以及限定色香槟金。那这一款香槟金只有台湾、日本、东南亚买得到。那我手上的这一款是静谧蓝。那我们就不啰嗦，一起来开箱吧 ，Let's go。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来直接开箱看看吧。那打开包装可以看到里面有耳机本体、充电盒、替换耳塞，一共6组，还有 A to C 的充电线。那Soundcore在配件部分一向给的非常豪迈，基本配备都非常齐全。再我们来看到外观 ，Liberty 5的质感真的是没话说，方形圆润的充电盒在边缘有做了跳色的边框，那滑盖弹出的手感非常棒。那手感有点像进口车一样扎实哦，这个回弹感非常扎实。那正面有一长条白色的呼吸灯，那当你把耳机放回去的时候，会分成左右两边分别亮起来，来让你确认充电。好，再来我们来讲到重点 ，Liberty 5最强的卖点就是它的2倍降噪功能。什么意思呢？因为它左右两边耳机一共搭载了6组降噪麦克风，再加上它使用全新的 Adaptive ANC 3.0 技术，所以它每0.3秒就会自动校正降噪曲线。那据说比上一代还要强2倍。好，现在来做这个户外的降噪测试。那我现在戴着耳机，先来听一下外面的这一段路上的街景的声音。那接下来我开启降噪模式。那再来开启通透模式。那这样的效果就很明显了，就是有通透模式的时候，就会让我觉得，它虽然戴上耳机，但是我对于外界的声音是完全的很清楚，而且它并不会让我觉得有东西阻隔在里面，然后是麦克风发出来，就很像我没有戴耳机这样。对。那我实测下来啊，就算我在马路边，或者是嘈杂的办公室，或者是旁边有扫地机器人正在运作，那你在听音乐的时候，还是可以保持干净的音场。那另外，我觉得它最厉害的其实是通透模式。那说真的，以前只有 AirBuds Pro， 我觉得做得比较好。那在使用别家的耳机啊，都会有失真感。但是 Liberty 5的通透，只要一打开，就会让你觉得好像没有戴耳机一样，外界的声音跟音量都很一致，不会觉得好像透过麦克风这样放出来。而且它不只是降噪强，它还内建杜比 3D 的音效技术，它内建3种环绕音效模式，可以让你选择，分别是音乐模式、Podcast 模式，或者是你追剧看电影的电影模式都有，让你在听音乐或看电影都会有不一样的感受。在音质部分呢，它使用 9.2mm 的羊毛指正膜动圈单元，还有双低音导管设计，在低频的部分非常有力，而且在中高频的部分也很细致透亮。支援最新的蓝牙 5.4， 也通过了 HiRes 的小金标，那支援 LDAC 的编码。那再来我们讲到操作的部分它操作的部分也是非常的人性化，在耳柄这边呢，内建实体按钮，用按压的设计，那你捏一下就可以暂停播放或者是接听电话，那捏2下则是下一首，那长捏就是降噪跟通透的切换。那你也可以到Soundcore的 App 去更改这个控制项目，那双耳可以分别设定不同的功能。那另外还有一个应用就是你可以直接拿着它来当做手机的快门遥控器使用。那你在自拍啊或拍团体照，那你直接捏耳机加上倒数器就可以搞定团体照或者是自拍。那你打开Soundcore的 App，
它可以调整 EQ 音场。那以往啊，我都直接用Soundcore的经典，但是我这次发现它有一个偏好测试在这边。那它会用2种极端的 EQ 分成左右2边，然后播音乐让你去选择。每选一次，两边的音场就会调整到越来越接近，直到变成两边一样。那结果啊，我自己这样选过一轮之后，我发现这个客制偏好的 EQ 真的是非常赞，听流行音乐非常适合。那高音低频都会变得非常的干净。那另外在 App 下面还有一个游戏模式，也就是开启低延迟。那你在玩手游的时候戴耳机就不会有延迟的感觉。也就是说，这只耳机啊，整个设定的自由度非常高，追剧、听音乐、玩游戏都非常适合。那最后我们讲到续航力，它的续航力也真的表现得很不错，单次使用可以用12小时，加上充电盒一共48小时，而且它还支援无线快充，充电10分钟就可以用5小时，真的是回血超快。好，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 ，Liberty 5是一副从音质、降噪、续航、外形都相当优秀的真无线入耳式耳机。那它对标的竞品是 AirPods Pro 的2代，规格比它好，但是售价却只要一半。那 AirPods Pro 卖7490，那 Liberty 5的官方售价只要3490，以这样的规格啊，性价比真的是非常高。好，有兴趣的朋友啊，可以参考说明栏的连结。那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拜拜。